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讲一个咳嗽的专题。那咳嗽呢，只是一个症状，它可以是肺系很多疾病的一个临床表现，也可以是很多其他疾病的一个临床表现。那么，对于咳嗽的病因产生的内因及外因，我们中医是怎么认识的呢？我们来看一下中医历代的名家是怎么认识咳嗽的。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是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任何一个脏腑它的功能失调之后，都有可能导致咳嗽，不仅仅是肺这一个脏腑。咳嗽不止于肺，亦不离于肺，也是在说明咳嗽这一个症状，它首先要与肺有直接的关系，然后呢，它又不仅仅局限在肺这一个脏腑上，那所以是不离于肺，亦不止于肺。这前两条呢，是中医名家对于咳嗽产生内因的一个深刻的认识。我们看最后一句：风寒暑湿燥火，六气皆令人咳，然以风寒为主。就是说，风寒暑湿燥火，任何一个邪气都可能是导致咳嗽产生的外因。但是大多数的时候呢，我是以风邪和寒邪为主。这是中医名家对于咳嗽的认识。今天呢，我们主要从胡济堂对于咳嗽的认识展开一个专题。那么，在胡济堂的食疗方当中只要是出现咳嗽，无论是哪一种外因或者是哪一种内因导致的咳嗽，只要是有咳嗽这一个症状，我们就需要开出一个食疗方。杏苏，杏苏呢是治咳的一个专方，杏苏是治咳的专方。只要看见咳嗽，我们就可以开出杏苏来。那么我们把咳嗽今天要讲的咳嗽呢，分为两大类。我们的划分标准是以咳嗽发病的时间长短来划分的。一般它的病因比较简单，发病的时间短，我们治愈的快呢，我们把它们划分为呢是一般性的咳嗽。那么它的咳嗽时间很长，病因又很复杂，可能涉及到好几个脏腑它的时间至少要是1个月以上了，这是它发病的过程，治愈呢又不是那么快。这一类咳嗽呢，我们称之为久咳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从这两类咳嗽来展开，每一种咳嗽的症型，我们用食疗方要怎么样去进行一个辨证论治。首先看一般咳嗽，一般咳嗽我们分了几大类。首先看风寒袭肺导致的咳嗽，风寒导致的咳嗽，除了咳嗽的这个症状呢，它还会有咽痒的表现。我们说，一旦人的身体出现痒的感觉，我们中医认为一般都与风有关。那咽痒，因为外感风寒，有风邪，它的痰的特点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它的痰色一般都是白色痰，或者是清晰的口水痰，这是风寒袭肺痰的特点。或者是伴有鼻塞恶寒发热无汗，这是什么特点？这是什么的症状呢？是不是风寒感冒的症状这第一个的风寒袭肺的咳嗽，其实就是咱们在讲感冒的时候，风寒入里伤肺导致的咳嗽是一样的，食疗方也是开的是一样的。那解表的姜苏来祛风散寒，止咳呢？止咳是用杏苏，这是风寒袭肺。下面一个风热犯肺，风热犯肺导致的咳嗽同样是咳嗽，但是它的痰呢，痰的特点就出现变化了。它的痰呢，一般都是黄稠的或者是黏的，非常不容易咳出来，这是它痰的特点。同时风热犯肺的时候还会有咽痛口干或伴有发热、恶风、头痛，这是不是风热感冒的症状呢？那么针对这个风热犯肺，我们在除了止咳杏苏的基础上，还需要加桑苏来疏散风热，把热往外透。这是前两种。下面第三类呢？第三类是温燥犯肺。首先咱们看燥，燥呢也是六邪之一。燥邪的特点，它就是主干涩的，它最容易伤肺内的津液，然后呢最容易伤肺。温燥呢，温燥犯肺。咱们说燥邪它是秋天的主气，那温燥呢，一般就是由夏天过渡到秋天这一段时间燥邪的特点。温燥，燥中带有温。那它的痰的特点呢是无痰或者少痰，痰也不容易被咳出来。
因为什么呀？燥邪犯肺呀，津液被伤了之后呀，津液亏损，它的痰也非常黏，或者是没有痰，不容易咳出。如果有痰呢，有的时候可能会是带有血丝痰这样痰的特点。最大的特点就是口、鼻、咽会出现干燥，因为这是燥邪犯肺啊，这些地方它都会出现干燥的表现。那么针对燥邪犯肺、温燥犯肺，咱们的食疗方止咳还是杏苏。那么燥邪，只要是燥邪，它最容易伤肺内的津液。那么肺内津液被亏损了之后呢，肺内津液缺少，咱们给它加上麦味，是润肺生津的。然后呢，还因为它是温燥嘛，还有温还有热，是不是？桑苏把肺内的温邪往外透，桑苏来疏散风热，这是温燥犯肺的时候，咱们用这3个食疗方。下一个呢，温燥之后就是凉燥了。凉燥呢就是深秋了，它要由秋天过渡到冬天，那它就要带一点点冬天的季节的特点，就是要偏凉了。所以这个时候的燥邪呢，它多是凉燥。凉燥犯肺的时候，它跟温燥只要是有燥邪，它都会出现这个唇干呀、口干呀、咽干呀因为它燥邪的特点决定的，都会出现这些地方出现干燥。痰呢也是无痰或者是少痰，一般有的时候是干咳、咽痒，或者是恶寒发热无汗。凉燥犯肺的时候呀，杏苏止咳、麦味生津这一定是要有的。然后呢，针对凉燥呢，咱们一个解表的祛风呢，要用姜苏来祛风散寒，因为它有一点点凉。第5个呢是与痰有关了。咱们说咳嗽呀，它往往不是单行的它往往与痰结合呀，咳痰呐，或者是咳喘，很多时候呀都是痰与咳并存的。那痰瘀阻肺的时候，也就是说它既咳嗽，同时伴有痰，咱们怎么来辩证的呢？咱们从痰色的痰的特点，咱们来分为了3类。从痰色这个方面来分，大家更容易掌握。首先第1类痰湿犯肺，痰的特点是什么？清晰痰。清晰痰这个时候它往往是水饮。咱们说人体的津液，它是津聚成饮，饮聚成痰，饮遇火成痰，它有一个这样的过程。那水饮呢，一般它是痰的之前的一个过程，或者是白色的泡沫痰，这都与什么有关系啊？这都说明它肺经有寒，或者是与风有关系。那么这一类型的咳嗽咱们在杏苏止咳的基础上，肯定要化痰了。在胡济堂食疗方当中，治咳专方是杏苏。那么一旦是有痰呢，无论是什么痰，化痰专方都是茯苓。无论是清晰泡沫痰，还是血丝痰，还是黄痰，还是顽痰，咱们都要首当其冲先把茯苓开出来。这就是止咳化痰，就是杏苏和茯苓。那因为它是清晰痰呀，有水饮，是不是咱们还需要加黄草。黄草呢，它是既可以入肺经，它又可以入脾经，是一个双关的方子它是这里面用它呢，是来温化痰饮。病痰饮者，当以温药和之。这就是咱们这里面为什么要用黄草的原理。如果咳嗽咳清晰痰，同时还伴有前心后背凉，或者是脚凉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说表现出这些症状，说明它有肾阳虚的表现。肾阳虚的表现，黑草直入肾经，温肾阳。再加上黑草，如果有前2个表现。第2种痰的类型呢是浓痰、黄痰。痰的特点是浓痰、黄痰了，与第1个不同了，是不是？那这个时候呢，往往是痰热犯肺了。咱们知道，只要是咳嗽就用杏苏，有痰就用茯苓，所以在止咳化痰，也就是杏苏和茯苓的基础上，咱们再加上三花，因为它是黄痰、浓痰，这个时候往往这个是伴有里面肺经有热呀，因为是痰热犯肺。三花呢是用来清热解毒的。第3种痰的类型呢是血丝痰。血丝痰也就是它咳出来的痰里面带有血丝，有血。这个时候怎么办？还是要化痰。它只要是有痰，咱们就需要化痰。杏苏、茯苓再加毛根儿。
毛根是清热解毒疗。